我问你们一个问题，你们有没有感觉最近钱越来越难赚了？房贷压力越来越大，工资好像永远不够花。我告诉你们一个惊天秘密，这一切的背后其实是一场看不见的中美金融大战，而这场战争的结果直接决定你明年的房贷是涨还是跌，你的工资是多还是少，你的存款是升值还是贬值。如果你也想知道真相，现在就给我点个赞，因为接下来我要说的每一个字都可能改变你对未来的判断。我跟你们说，央行已经整整半年没有降息了，你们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这意味着央行贷款的利率一直在高位，你们的房贷月供1分钱都没少，信用卡的利息还是那么高，小微企业贷款还是那么贵。可奇怪的是，现在到处都在喊生意难做，消费降级。按理说，央行应该赶紧降息放水救市才对啊！连对面川普使自己145%关税威胁的时候，央行还是稳如泰山，死活不松口。你们觉得这正常吗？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惊天大秘密呢？我告诉你们，这绝对不是央行不懂经济，更不是他们不关心老百姓的死活，而是因为一场你看不见的金融战争正在激烈进行。你们看，最近发生了一件极其诡异的事情，美联储越降息，全球融资成本反而越高，这完全颠覆了金融常识。正常情况下，美联储降息，全球资金成本都应该下降，我们的房贷利率也应该跟着降。可现在呢，美联储降息了，美国国债利率反而暴涨，这就像你去加油站，油价牌子上写着是降价，可你加油的时候发现居然更贵了，这离谱不离谱？更可怕的是，历史上出现过类似的诡异现象。2005年，美联储主席格林斯潘就遇到过，当时是美联储越加息，美国国债利率越往下掉，格林斯潘当时慌得不行，差点把加息按钮按冒烟。结果呢，2007年美国次贷危机爆发，全球金融海啸席卷而来，无数人一夜之间倾家荡产。现在这个反常现象又来了，只是方向相反。你们想想，这是不是很可怕？我再告诉你们一个更震撼的数字，美国现在欠了多少钱？6.5万亿美元的债务马上就要到期了，必须借新钱才能还上。而美国每年的财政赤字接近2万亿美元，相当于每年要新增一个印度的 GDP 那么高债务。更夸张的是，美国现在光是还债务利息就比军费开支还要多。你们想想，一个超级大国还债的钱比养军队的钱还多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美国的财政已经彻底失控了。所以现在全球的投资者都在怀疑美国还能不能还得起这些钱，大家都不敢买美国的国债，这就导致美国借钱的成本越来越高。你们知道这对我们意味着什么吗？美国借钱成本高，就会拼命从全世界吸钱，而我们辛辛苦苦攒下的钱就会被美国这个大吸血鬼给吸走。拜登这个老家伙给美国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毒瘤。前几年，美国通过超高利率把全世界的美元都吸过去了。现在要保证美国股市不崩盘，就必须让这些钱继续留在美国，不能回流。这就像吸毒一样，一旦开始就停不下来。美国现在已经上瘾了，必须维持高利率来吸全世界的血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是硬刚美国还是另想办法？我告诉你们，我们选择了一个绝妙的策略。既然你美国要吸血，那我就让你吸个够。我们这几年赚来的美元1分钱都不换成人民币，全部放在海外银行吃高利息。你美国不是利率高吗？那我就用你的高利率赚你的钱。
我们现在有2万多亿美元的外汇储备，每年光吃利息就能赚几千亿美元。这招叫什么？这叫借力打力，4两拨千斤。正面干不过你，那我就顺着你的劲，让你自己把自己玩死。但是这里面有个巨大的风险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我们央行放水有2种方式，第一种是主动放水，就是降准降息直接印钞；第二种是被动放水，美元流入中国，我们央行被迫按汇率印人民币。现在市场上所有的人都在喊央行赶紧降息，赶紧放水救经济。但是如果我们现在就放水，而美国还在那里吸血，会发生什么呢？一部分钱会被美国吸走，还有一部分人会提前还贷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预期利率要降了，赶紧把高利率的贷款给还掉。这样一来，银行的钱更少了，经济反而更难搞。所以我们的央行现在只能等什么呢？等美国扛不住了，主动把美元利率降下来，然后我们再跟着降，这样才是最稳妥的做法。但是川普上来后，事情变得更复杂了。这老头想要3样东西：美元霸权、美元股市稳定、制造业回流美国。可这3样东西根本不可能同时拿到。为什么？你想要美元霸权，就得让别的国家有美元化，那美国就要大量进口商品，这跟制造业回流矛盾了。你想要制造业回流，又想要股市稳定，那美国就得自己承担所有债务，美元霸权就保不住了。现在出现了40多年来从没有过的奇葩现象，美元只能在美国内部转圈，流不到全世界去。这就像一个水泵，本来是要把水抽到各个地方去，现在只能在自己家里转圈。美国这是在自废武功啊！以前美国靠美元霸权收割全世界，现在收割不到了，只能自己消化所有问题。这就导致美国的债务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大，根本停不下来。现在全世界分成了2派，以英国为代表的一派说，美国债务再多也不会倒，因为美国倒了，全世界都得跟着倒，所以还是要买美国国债。以德国为代表的另一派说，美元要完蛋了，赶紧买黄金保命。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两边都押宝，一边减持美国国债，增持黄金，另一边继续用美元高利率赚钱。原本去年9月美联储降息的时候，拜登派人来找我们谈判，说你们配合一下，我们降息，你们买国债。但是川普上台后一顿乱拳，把这个协议给搞黄了。所以现在我们央行的策略很清楚，减少主动放水，等着美国扛不住了，美元开始贬值，到时候大量美元回流中国，我们再被动放水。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？能控制通胀，又能保证汇率稳定，还能让我们的出口产品继续保持价格优势。但是代价也很大，就是国内需求会继续低迷，大家继续感觉赚钱难，花钱也谨慎。你们知道人民币和美元现在的真实情况吗？按购买力算，人民币是被严重低估的，美元是被严重高估的。但是美国靠着霸权地位，硬是能让美元在短期内保持强势，但是这种强势是不可持续的，就像一个人憋气，可以憋一会儿，但不可能永远憋下去。我们现在的策略就是，既然你要憋气显示你自己厉害，那我就帮你一把，让你憋到极限，看你能憋多久。我们把2万多亿美元外汇继续放在海外，等于帮美国撑住了美元强势，正面干不过你，那我就让你嘚瑟到顶点，等你撑不住了，自然就轮到我们了。你们看，这就是大国博弈的智慧。但是这里有个巨大的风险，万一哪天美国真的扛不住了，美元开始大幅贬值，大量美元回流中国，会
发生什么了？我给你们算笔账，如果有1万亿美元回流中国，我们央行就得印7万多亿人民币，再加上货币乘数效应，市场上的钱可能增加几十万亿。如果回流的是2万亿美元呢，那就是10多万亿甚至更多的人民币被动投放市场。你们想想，这么多钱突然涌进市场，会发生什么？通胀像火箭一样飞起。你们现在觉得东西贵，到时候可能会贵10倍。市场现在有个误区，觉得我们会像日本一样长期通缩，房价一直跌，物价一直低。但是我告诉你们，这种想法是错误的。通胀这个东西，要么不来，一来就是狂风暴雨，就像 AK47的后坐力根本压不住，没有慢慢涨价这一说，都是一夜之间天翻地覆。欧美、日韩的高通胀不就是2021年下半年突然起飞的吗？之前谁想到过？现在日本都通胀到3%到4%了，你还信长期通缩吗？所以现在就是一个死循环。美国想维持强势美元，我们就帮他维持，看他能撑多久。他撑不住了，主动放弃美元霸权，大量美元回流，我们这里可能爆发通胀。这就是为什么央行现在不敢轻易放水的原因。万一我们先放水了，美元又突然回流，两股水一冲，那就是洪水滔天了。现在的情况就是，我们央行在等美国出招，我们老百姓在等央行出招，大家都在等，都在赌，看谁先撑不住。不过我告诉你们，从长远看，我们的胜算更大。为什么？因为美国人烧的钱越来越少了，而我们还有大量储蓄可以动用。川普折腾到现在，连马斯克的政府效率部都帮不了忙，美国政府就是减不了支出。当美联储的利率政策都影响不了国债收益率的时候，说明美国金融市场的信号系统已经坏了。这跟2005年格林斯潘遇到的情况一模一样，当时就是因为这个问题，最后引发了次贷危机。现在这个情况又来了，你们说可怕不可怕？对我们央行来说，现在就是2个选择。如果美元开始贬值，我们就被动放水；如果美国金融直接暴雷，我们就主动放水就是。但是无论哪种情况，只要央行真正开始大规模放水，通胀就会回来，而且是大规模的通胀。到时候你们就要准备迎接一个全新的时代了。现在的问题是，我们央行在等美国，我们在等央行，这场博弈还要持续多久，谁也不知道。但是有一点是确定的，这场看不见的中美金融战争决定着我们每个人的未来。你们的房贷利率、工资收入、生活成本都跟这场战争的结果息息相关。我再强调一遍，通胀要么不来，要么就像龙卷风一样，一瞬间改天换地，没有温水煮青蛙，只有狂风暴雨，不得不防。你们现在明白了吧？央行半年不降息的真相，不是他们不懂经济，不是他们不关心民生，而是在下一盘关乎国运的大棋。这场看不见的中美金融暗战，每一步都惊心动魄，每一个决策都关系到亿万人的命运。如果这个视频让你大开眼界，赶紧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这场金融博弈正在白热化，每一天都可能出现转折点。关注我，第一时间掌握最新动向，让你在这场看不见的战争中立于不败之地。记住，财富永远属于有准备的人。这场暗战的最终结果将重新定义每一个人的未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